贼平后送人北归，唐·司空曙。世乱同南去，时清独北还。他乡生白发，旧国见青山。晓月过残垒，繁星宿故关。寒琴与衰草，处处伴愁颜。这首诗写于平定安史之乱之后，意思是说，战乱时我和你一同逃到南方，时局安定，你却独自北归家园，流落他乡，头上已经生出白发，战后的家乡也只能见到青山。小行要经过许多残破的营垒，夜里只能披星露宿，荒凉故关。旷野里的飞禽与枯黄的野草，将处处伴随你的悲苦愁颜。